的都是在并驾齐驱啊！现在我们不能100%确定说哪一支队伍现在更靠前一点，感觉3个队伍啊都是并驾齐驱，都有可能会获得这个第1名啊！看这个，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支赛队，它的这个滑稽又和我们的这个标准中的差不多。那么我想它应该是进行了一些改进，在他们传统的这样的一些方式的基础上面，结合了现代的这种知识来进行这样的一个比赛。过江的猛龙一样，3条龙啊同时前进，并驾齐驱，到底哪一支船能够获得最后的胜利呢？我们看最后怎么出现。感觉还是3号。3赛道这边3号是赛前出现，1赛道。好的，发令开始。我们看1赛道的这支队伍24号船，他们的这个频率非常的快，划桨节奏非常快，而且吃水很深。他们的船像离弦的箭一样直冲终点而去。1号是河西新华队，这是真汉子、真男人间的较量。我们看到这条船上的节奏非常的快，但是它的船眼啊其实比较低啊，不过没有太多的影响。尽管这个船身已经全部湿了，这个船可能有很多的水，但是不要紧。当然了，这个传统龙舟每一队的这个划法它也是不太一样的。这是我们看到这个队伍它采用的是标准龙舟的一个划法，比较现代的一种划法，而我们看到的6号船只的话是一种传统龙舟的一种划的方式。每一只船都有自己的一个独特方式，习惯了哪一种就用哪一种方式去拼，没有哪一种更好。现在是竞争非常的激烈，不过现在这个画面我们现在不能看出哪一个队更有优势，但是我看到4支队伍现在都是非常紧张、非常激烈，而且这个频率都非常的快，就到最后的20米的一个争夺。所以说2号赛道九龙村1队获得了比赛的第1名。给到了奖励也是非常有特色啊，会讲一些猪、牛、羊啊，我们当地的这些农特产品啊，非常接地气的奖品，也是大家非常乐见的、喜爱的拿回去就可以吃了的。对，很实用的这些奖品啊，1号赛道的这边滑得非常快，奖评幅度非常的大，腰全甩起来了，他们已经。但是我看到2号赛道的吴家湾队啊，非常猛。吴家湾队现在的话是稍稍领先。八关七以前是在前几年，他们那个队还是挺强的。这几年可能是因为他在城内嘛，大家做软活的机会少了，可能力量就下降了。这几年不太出色，但是还可以，不是那么差，但是还可以。好，目前领先的还是2号赛道的吴家湾队啊，吴家湾队年轻人比较多，而且他们的这个奖评的幅度非常大，他们的节奏啊虽然说没有那么快，但是他们的这个幅度很大，船前进的非常的快，现在依然是领先了大概半个龙舟的这样的一个位置。吴家湾的就是传统的一种划法，他们的螺索是很有特色的。对，我们看到他们一会儿站，一会儿蹲着，一会儿站一会儿蹲，而且他这个螺啊是好像是用一根绳子是拴在这个龙头上的。对，怕它掉进水里了，因为他动作特别多，他要做自己的动作。站的时候，又蹲下了，蹲下来，他就是给他们信号，该怎么做了。有的时候是把奖评放一下，或者是加奖，他们用动作来告诉大家。他这个比赛经验非常丰富，他也带领了这个吴家队获得了这个小组的第1，然后第2个出现的是来自第3赛道的，这个应该是第3赛道是花黄龙舟3队。你看最后的字幕吧。因为其实从我们的视角看过去的话，可能会有一些这个视觉上的误差，但是第1名是没有问题的。传统龙舟啊，出发的时候特别有气势啊，所有的
个40多名我们鼓手啊，这个边敲鼓，整个身体啊也是这个随着龙舟前进的这样一个惯性，随着龙舟前进的惯性跟它同频共振。我们看到锣手啊站在这个我们的龙头前面，在进行这个敲锣。哎，对于这种站姿啊，这种锣手啊，他其实也是非常有考验自己平衡的。现在我们看到是16号队伍，目前是来自2号赛道的华石白水贡米队暂时领先。这个我们击鼓的时候也有我们这个同仁当地的特色，这个鼓啊我们叫做花鼓。他们敲鼓的时候和我们标准龙舟啊敲鼓啊，标准龙舟都是一下一下的这样子的敲鼓。我们这个传统龙舟在击鼓的时候啊，它有时候它还会变换节奏。这也是我们的当地传统龙舟的特色。通过这画面，看到我们的舵手啊，舵手也是一下一下的在踩。哎，对。然后我们的40多名这个滑手啊，现在也是这个桨频一致啊，节奏非常的快。现在2号赛道的队伍目前还是处于领先。我们看这边1号赛道有追赶的这个趋势，看能不能在终点前追上他们。还剩下最后的20米，最后20米还有没有机会？目前2号赛道的队伍，哎呀，差一点点。2号赛道这边是华石白水贡米队率先冲过终点。我们现代的这样的划桨的这种就类似于这种标准龙舟这种方式。对，好，现在比赛发枪，这是出发。哇，非常有气势，整齐划一的这个桨幅。哎，我看到我们的4赛道，我刚才说的，它应该是采用的现代的龙舟的这样的一种法在指挥着我们的所有的推动的龙舟。果然，目前领先的是3赛道和4赛道啊，两个龙头是齐头并进。现在3赛道好像相对领先一点点。对，我可以看到3赛道的这个划桨的这个幅度啊，叫做我们这边叫做甩绕啊，这个应该这个频率会更快。3赛道是来自九龙村1队，而4赛道是县桥10族社区。目前的话，领先的是3赛道这边的队伍。和滨江的龙鱼队，它就是一个我们说的标准划法的一个改变。你看他们划的这个，我们说划法的，但是这种划法呢，在前半段占优势，在后半段它优势不是特别明显。对，因为这个500米的比赛的话，应该主要考虑的是一个体能上的一个分配，但是我们看到这边的队员的这个桨频还是非常的快，一点没有下降的意思。而且到目前还是领先了大概有半个钟头的这样的一个距离。现在应该三眼桥上来了，三眼桥一航道的已经往上走了。现在应该过了300米，过了300米的话，那个三眼桥这个队伍10号团就会应该慢慢的就上来。就这样来说吧，现在距离终点马上就快到了。现在1赛道的这个灯塔三眼桥组已经是赶超上来了。现在两条舟现在是齐头并进，齐头并进。现在这个三眼桥组和这个龙鱼队
个滑法呀，还是有讲究啊。最终出现的第一个率先出现的是一赛道的三眼桥，而第二个出现的是和平乡的鱿鱼队。因为他必须在直线才是最好。我们看到对这个2号赛道呢，中间是给了一个鼓手，但是好像没有锣手。他没锣手，他就上了一个专门给他加油助威的。他可能需要用自己的这种嗓子。对。好，现在比赛开始了。通过这个画面，我们能看到这个队员们都是非常的用劲儿啊！现在是使上了蛮荒之力、洪荒之力，全都用上来了。因为这龙舟大了，它的起航会很困难，而且他们这个桨频啊都非常快，而幅度很大，幅度特别大的大，全靠腰部甩起来。这个幅度大的话，吃水都比较深了，所以说是比较用力的。力量的不能补足，水平交的很高了，感觉我说的就是他是拉满桨的吧。上站了个人，他说不滑，他就在用自己的声音给他们助威，就是喊节奏，然后也是助威，跟着鼓手的节奏也喊起来。我看到也有采用这种有锣有鼓的这种形式的锣鼓齐鸣。哎，我们看到这边好像是有一个队员有失误啊，好像是有错评了，他这个如果掉奖了，相当于是。这样的话可能会对整个的节奏会打乱，整个节奏都会打乱。目前排在第一的是2号赛道的九龙乐滩2队。九龙乐滩2队呢，它是一个年龄稍微偏大的一个队，因为它1队哈，所有的精英挑走了。这就是毕其功于一役啊，就是要把这个精兵强将看到有。好，率先出现的是九龙乐滩2队，然后第二个出现的是黄龙舟3队。灯塔马岩的话是最后一个出现。马岩的话，那个灯塔马岩组应该是那个以前的百花渡那个队。好，比赛开始，起滑。看到1赛道的这支队伍，环北清水队一上来之后就发起了全力的一个划桨，桨频非常快，而且他们入水非常深。看到这个船啊，像一条龙一样在水里，一下子就往前跃出去了。穿着黄色衣服的就是我们的1号赛道的环北清水队。他们和第4赛道的同心甘子冲目前是齐头并进。中间的第2赛道的要加把油了。现在1号赛道上的稍稍领先半个龙头，4号赛道还有机会，看看有没有逆转。虽然是争夺5到7名的这样的一个比赛，但是我觉得我们队员们都是拼尽了全力。正在现场观看龙舟比赛的观众朋友们，我们再给他们一点掌声，给他们一点大喊。33号船势头一点没有降，就到红球区域最后的冲刺，以半个龙舟的这样的一个身位获得了第1名。这个小组的第1名的话是本次比赛的总成绩的第5名。